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第四题。好，他说已经知道 log 3.54 是等于 z 啊，啊 log 3.55 大概是这么多，问你3.547大概等于多少？哎，那这个一样啊，这个就是你的 x1 x2 y1 y2， 对不对？所以你这个要求的话，它等于多少？ y1 加上减少 y1 对，0.5490加上德尔塔 y 要怎么算？占的比例，占的比例，分母应该是这两个相减嘛，是多少？0.01，分子呢？就这个减掉它，多少？0.007，对不对？那你这个是占了几分之几？是不是就是1/10？以后就直接写1/10了，因为这个。跟它差是这个的 7嘛，这个差1嘛，这个是10，这个相差是这一位，那这个相差是在后面那一位，就1/10，直接就写出来，就不用看那个写出来小数点，哦，因为它只差一位。好，所以以后这边就可以直接写1/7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乘以多少？要乘以多少？这两个相减，这两个相减是多少？5490的话。0.0012嘛，是不是啊？啊，这个1/7乘以它，是不是变84？84再退一位嘛，0.00084，然后再加上这个549，是不是？就答案就是0.5498，这个45度就不要了，所以就0.5498。这样你会吗？好，那看有没有问题。